明天有萝卜糕吗？明天土城应该有，正目前有货，所以应该有。套酒留一份500，一份1000，等下要来提吼。大哥要几把？几啊？拢几？这一份500。你要虐待我好不好？没有，哪会虐待你？把你扣多啊！你也没有虐待。好啊。好啊。家人买一百。OK。4500。大家不喜欢我，喜欢马达有个道理。来，还一位一位尊者。提牙子可以加进去咖啡吗？可以，但是口感不太好。奇亚籽任何液态的东西都可以加，但是我通常就是只有热开水把它搅开而已啊，因为我晚上还是会饿，所以我都喝一大杯奇亚籽，大概700cc， 来防止我摄取过多的热量。要不然真的年纪一到哦，自己去做一下基础代谢。我去做一下基础代谢测试哦，哇，多扯，你知道吗？跟20岁比，衰退了很多。你睡在哪里？这里阿雄可以处理了。不接。哎呀哎呀，退了吧。150。怎么可以让你那么喝假困？我不存钱啊，来。我又拿了。6次而已哦，我一天切10几次怎么办？你要戴手套，会不痛？这个。好丢你老阿伯。没有。还有沙丘哎。好，等一下嘿。所以随着年纪，你自己的那个，你吃一样营养分的东西。可是随着你年纪的增长，你自体制造出来的东西会变少，所以还是得靠外来补充啊。会很巴，啥会很巴？我只能说，幸好现在网络发达，可以自己跟国外的厂商联络，然后买进来，便宜很多。加蒜粉的，他要500还是300块？有分300块。你看价话这样，能吧？那一个也买能。好。怎么有那么贵？有花。好，有花。耶，有花了，100呀。来来来，那个皮子，皮子。
是我的，不是我的。阿弟，那一家问我爸。等一下嘞，你等一下，好的哈。我买啥没机会？啊？买啥没机会？机会我。好啊。鱼有有啊，你想得到的健康食品，其实我都拿得到。两千。只要不是药品，我应该都拿得到。而且我没有药剂师资格，所以我也不能弄药品。要五百。我两口就。他四维啊。四百啊，我两口就。好，两口两百。你也多四百。我是三包子吧？我是三包子吧？啊，三包子吧？还进得着，好，从来没跟我问过早，下次要去留言。会有，太接了。鱼有好的药，1500。没有，那你说的是小分子啊？小分子的，我想一下，我看一下我这次有没有去。因为我光我自己的朋友在吃哦，我光我自己朋友在吃这样子哦。我一个月就要进了，我在一个月大概就要进7-8万进来。我光我自己朋友在吃。看一下我的订单也是。你叫啥名？徐龙宇啊。哦，徐龙宇的。不用哦，如果要吃 Omega 3的话，那边，老板人家在问。我看一下，应该半，我1500，不用那么贵，我大概半价就拿得到了。200，一百两百。没有，阿老鱼的，也算贵。人家在老鱼。七位。
贵五百。啊，买两块就好啦。买二啊五。买二块。买二双，鳕鱼啊。厂商不是赚很大，因为广告费用比较贵。有广告费，你可能你他的成本，他们拿的成本可能跟我拿的差不多。可是他能卖，他要卖这么多，是因为广告。一四地五百。啊，不是五地五百。我算一个五地五百。这个五地五百啊，那个虾仁啊，我多四地五百固定的啦，你一手卖话得固定，不？你也要两瓶鱼油，好。所以你要两瓶鱼油。你不三百是五百？两瓶金南酸两瓶。三百啊，五百。哦，都还好啊。我刚好。今天那个卡男在问在聊，啊，我也刚好最近又要进一批，所以刚好，哦，一起买。健康食品最主要是靠广告，还有啊，代言费用很贵，你知道那个找谁，找人来代言很贵。这个商品是因为他好吗？不是，而是他代言，他喜欢的明星代言，他就会想买。啊，因为我不追星啊，我不追星，就是吃我自己想要的东西就好。
啊是要宰，啊是要宰客的，我都不用出去外卖啊，我厝的，厂房弄弄的，冻库弄弄的。哦，嘿，你也在这边啊？哦。嘿，家己楼顶招楼卡，家己包了就好啊。阿公，招阿爸。啊，你要做宰客啊？吓。无啊。上海公。超级有感的啊哈！我老了，老了。哦，你钓恁的鱼啊？紧啊！哈哈，我不是钓，我是鱼啊，钓的。啊，紧！你一尾偌济？一尾500。一尾500。嗯。生菌最主要是让你肠胃道消化变好，让坏东西不要停留在你的肚子里面。基本上没什么减肥效果啊，它只是让你的身体机能变好。来，士兵早，团长早。古城详细的地址，廖伟如，那个延吉街164号，古城延吉街164号。阿松在后面切鲑鱼。哎，今天有整尾的鲑鱼哦。没有了，整尾都切完了哦。哎，可以买整尾被分尸的鲑鱼。益生菌哦，益生菌我比较少在吃了。
虽然我也有买，但是我那一罐真是一个礼拜只吃一次两次而已。我是买定剂的，我不喜欢粉剂的，我用定剂的再吃。而且很大的哦，很大的哦。黄金枣。